十二生肖猪仔说，昨天晚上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我一边用一种很帅的姿势在公园里慢跑，一边反复咀嚼当选十二生肖的快乐。在经过秋千架的时候，正好听到坐在秋千上荡来荡去的两个小女孩的对话。卷发的女孩问短发女孩，你生肖属什么？短发的女孩脸色变得难看起来，她嘟着嘴生气地说，不要问我这个问题了，讨厌。卷发女孩还穷追不舍地问，告诉我有什么关系？除非你是属猪的。卷发女孩推起鼻子，露出两个大鼻孔，还学猪叫了两声。你才属猪的。短发女孩涨红着脸大声吼叫，跳下秋千，正好看见我，她气急败坏地抓起地上的碎石子就往我身上一阵乱扔。都是你这只大笨猪，去吃去睡就好，好端端的去参加什么比赛，害得我一辈子背着你的生肖。你看你不仅龅牙还滴着口水，脏死了。我为什么不属龙？为什么不属小白兔？偏偏就是你这个脏兮兮的猪，我看见你就有气。这没来由的谩骂，骂的我在梦里也帅不起来了。我开始变丑变小，小的像一只蟑螂。短发的女孩抬起她的小脚就往我身上踹，我感觉我快被压迫得没呼吸了。我用力地呼吸呼吸呼吸，啊，梦醒了，原来是几只小小的猪仔全爬在我身上玩溜滑梯，压迫的我都快喘不过气来了。我把他们全都赶下去，然后做了几次深呼吸。啊，天哪，这梦怎么这么真实啊，真是太可怕了。幸好只是梦而已。因为这个梦让我当选的快乐蒙上了一层淡淡的忧虑。对于我能够入选十二生肖，的确跌破了很多人的眼睛。其他的动物不是摆出一副不可思议的模样，就是一脸的不屑。他们总是说，天哪，瞧那肥嘟嘟肉乎乎的家伙居然也入选了，真是个幸运的家伙。肉乎乎，肥嘟嘟，贪吃贪睡懒惰，是一般人对我们已经根深蒂固的印象了。他们忘了在各个森林里有一群黑色小精灵，它们的体积虽然小但结实精悍，要参选十二生肖当然是要派猪的精英了。没错，就是山猪。果然我没有让我的猪家族失望，虽然排名在最后，总算是入选了。我以为猪从此可以扬眉吐气了，但是却被骂得更凶。骂我们的都是小朋友，他们小小的自尊心不愿意和一天到晚呼噜呼噜叫的猪画上等号。我们猪其实也很倒霉，因为不被了解，经常被拿来作为骂人的比喻。例如这么笨，这么能睡，吃这么多，你看你全身脏兮兮的，你是猪啊。这是人类以貌取猪的习惯，因为这样的习惯深深地打击着许多生肖属猪的小朋友，让他们不敢大声地说出自己的生肖，担心被当成猪。我今天就要为天下所有的猪平反雪耻，我现在就要大声地说，我们一点都不笨。有人老是觉得我们贪吃贪睡贪色，天哪，这些话都是从哪儿说起来的呀？我们猪族是一种认真的动物，
吃饭的时候认真的吃，睡觉的时候认真的打呼，连谈恋爱都是认真而专注的。俗话说，种田有谷，养猪有福。人类喜欢养猪，养一只猪可以过一个丰腴又有福气的好年。猪经过品种的改良，已经没有山猪的野性了，但是它们依然是我们山猪的后代。当然，继承了山猪爱干净、爱洗澡、爱运动的特性，只是人类提供的猪舍又脏又窄，还又挤，猪不得不生活在一个脏乱的环境里。人类不反省自己的不勤快，反而说猪又脏又懒又笨，实在是太过分了。就拿这次比赛来说，猪能够入选12生肖，就已经证明猪是聪明、勤快、敏捷又机智的了。要不狮子怎么没当选？自认为聪明绝顶的又老爱占人便宜的狐狸怎么没当选？自认为机灵的猫怎么没当选？所有的比赛成功都是需要很多因素的，天时地利的配合是最重要的一点，但是充满智慧的判断力也是不可少的。山猪就是山的精灵，我们熟悉山的每一寸腰身，所以走错路又折返的几率等于是零。这三天不仅是耐力与毅力的大考验，还得靠天生的智慧和几分运气。当别人拿着放大镜看猪的缺点时，请相信在许多年后的人类世界，猪将会跃升为全世界最可爱的宠物。这是喷气仙透露的唯一的一个预言。喷气仙还说，如果人类肯给猪的家安装一个水龙头以及一条水管，聪明的猪会自己冲澡，自己洗地板，还会冲洗食槽。这不用喷气仙多说，我们猪族比谁都还要清楚自己与生俱来的本事呢。我知道有许多人不喜欢我，甚至讨厌自己的生肖属猪。我思考了很久，已经没那么生气和沮丧了，因为我决定不管别人怎么看我，我都要很喜欢我自己，喜欢自己胖嘟嘟的模样，喜欢自己认真吃饭睡觉的模样。猪仔们，我们要摒除别人对猪的偏见，首先我们要先洗净自己的偏见。所以如果再有人问你你生肖属什么呀，请你务必大声的、很有自信的回答，我属猪。